周久过，我这身体一天有点算挖不多。 吃豆腐，够嫩的，白色的，甜甜的。一会儿我再给你取一个，好吃吧？嘎嘎，嗯，吃吧。又那么香了那个馒头，好好给妈妈吃。 想吃馒头算了，拿过来哇，弟弟。嗯。你不要的话吃的。哎。让这鸡蛋黄不怕压了馒头算个啥？咱们吃鸡蛋黄不得就。我就爱吃馒头。你不是爱吃土豆？爱吃馒头。又不爱吃土豆了。 真不喝了，甜甜，你知道天着了。白点好还是黑点好？白点好。黑点好。白点好。黑点好。好呀。黑点好。我可以看。看啥？可以看看看看看。你看甜甜呐？嗯。谁是甜甜？ 我看不见我。能。我不想看见我。你不需要看见那你天天图啥？哎。我不想看见我。臭美女。臭美女。我不想看见我。你不需要看见你。 这个吧，这又走了，那么拽头，哎呀，大梨还是烂了，要不然都不开呀。 行了，小卷吃吧，没了，就你妈该就吃香。狗，哦，这挺多了。哦，今儿也想吃狗了。这个。哎呀，好多些。 这吃土豆，你不是看恁吃土豆？我跟你说话了，我听见了。这旁边，你到这也是。有。哥。啊！我今天搞红，我要留。咋了又？ 牛不对了，再看。双腿又吐豆了。哦。哎呀。干啥呢？不吃。不吃哪有？不吃光了。不吃哪了？不吃我吃。嗯。你就喝点了行吗？
揍媳妇。你给三娃爷爷不吃饭了嘎，你给三娃要不要走心、嗯、哎是呀、嗯、行了，有土豆好过熬过四就怪不错了。爷，你鸡饭吃不吃？你不吃掉啊？嗯。爷，你鸡饭吃不吃？吃小啊。